今天呢，我带的是一个皇家专用的碗。你看这个碗呢，它上面有5条缝缝，所以我觉得它应该是古代皇家专用的一个碗。但是我们听说龙凤呈祥，一般都是龙凤配，龙跟凤配在一起的。你这个全部都是凤的题材，之前见过没？没有，这个呢是我爸嘛，他喜欢收藏，买一些碗，但是花了也不少钱。我妈想让我带着过来看看是不是真的。花了多少钱？花了大概有50了。就是买各种各样的东西啊。对对，这50是你爸自己的小金库还是什么？小金库。小金库。大哥，你觉得这东西靠谱啊？我觉得不太靠谱。我看着挺新的。你觉得这个东西2万块钱要不要？要。现在就刷卡。花大价钱的东西不能在市场上买，一定要到这个专业的机构。对，没错。你这个花了多少钱？这个花1万8块钱。1万8块钱能说会有这么大的质量吗？你看啊，有粉彩和五彩，你看看这个是什么彩？这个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斗彩，而且斗彩的级别会比粉彩、五彩更高一些。洪涛讲得很对，这个就是什么斗彩。一般来说，它的级别啊要比五彩或者粉彩呢要高一点，所以你看这个明和清那个斗彩的东西啊都比较少。现在你觉得你爸买的这些东西对不对呢？你看啊，如果说彩老的话，下面全部老，为什么？老胎可以后加彩，老的彩下面一定是老的胎。我就看彩了，在灯光底下，你看这个绿彩，来摸摸看厚不厚？这么说应该值点钱了。像这个彩啊，你看绿彩又厚又透彻，而且你看厚薄均匀。然后矾红呢，颜色深，像个血一样，而且什么一种油亮的质感，这种都是老的彩的这种质感。但是呢，它下面是大明成化年制款，明代如果是成化本朝的款的话，字体啊，它会比较宽比较肥。老是老的，达不到明。这个上面啊。这是一种寄托款，因为什么？很多后代都是，比如说康熙啊、雍正啊，都会有寄托前代的版。这是你看字体啊比较瘦，顶天立地，就是什么？康熙和雍正时期、康雍时期，或者说清早期，所以这个是什么？清早期的斗彩珍品。哦，所以你放心，你爸零花钱保住了。对。品相呢，我看了一下，好像这儿有一条冲线，看到吧？这要打一点折扣的。但是呢，这个东西好在什么地方呢？画的5个缝，一般来说就龙和凤在一起，或者说3个缝。他画了5个缝，当中还是一个正面大缝，5凤朝阳嘛。所以这个东西的价值呢，15万。哇！恭喜你鉴宝成功，送上华誉之门的收藏证书。您带来的这个罐子，从它底部的露胎特征来看，包括这个胎的修筑工艺特征来看呢，非常像宋代这个时期的工艺状态特征。但这个耳朵呢，比较扁、比较细的这个特征呢，它和宋代的这个双细冠的耳朵的特征不太一样。但是从内部的内膛来看呢，它有非常明显的传统工艺的拉匹的状态特征，以及自然老旧的这种痕迹状态特征。那么，首先可以肯定的罐体本身是老的，如果它是宋代的，为什么这2个系它不是那个时期的这个双系特征呢？这就产生了疑问，它会不会是用一个后期的，就明清时期的老罐子，然后又剔刻之后又2次入炉了之后烧成这样的，这样就是因为什么呢？这个花纹就决定了这个罐体的价值。如果这个没有这个花纹的话，这个罐子也就200块。但如果有这个花纹的话，这个罐子可能是5万块了。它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我的这个说法有没有立足的证据呢？底部露胎的底胎部分呈现出来这种类似于凝结点的这种特征，它一次烧成就胎泥烧成就烧成了嘛，要么挂釉，要么不挂釉嘛。它为什么会有斑斑点点的这种状态特征呢？哎，这就符合我说的2次烧制的时候，里边的碎屑烧熔凝结在上面，这就是非常明显的2次烧熔状态特征啊。所以呢，您的这件东西呢是一个老的罐体后加工再复烧的一个作品，仿制的，没有收藏价值。
是还修的，除锈了。是啊，所以我就看起来费劲嘛。它存在到今天，传到你手里，你为了清理它，有经历过酸性的液体的清洗，所以把原来的皮壳通通破坏掉。金都没原来好看了，金色都不如原来了。对呀、但是你要是再慢慢的养，这个金色呢会恢复一些。这儿为什么有一个受伤？这里有一个受伤，这儿有一个就像刀砍一样。你自己看什么年代？下面这个图案是宋代，明清就是莲花嘛。这顿造像我为什么说好啊？一个是它的年份，年代很早。至于下面这为什么呈方形，为什么有狮子有大象，下面做的这个为什么不是连瓣？你看宋的原因，这是不对的。中原宋代的连瓣的多的是啊，与时代没有关系，这是与区域特点有关系。这是印度造像的区域特点。那么在宁玛在藏区也有这种佛座开脸的时代特征，再加上肩部、胸部十分的壮硕，结合整个身形的特点，它偏向于尼泊尔与这个文化区的结合区。那么从发髻里面呢，你没洗到的锈蚀，以结合发髻里面的铸态，尤其酸洗过以后的鎏金，并结合底部的时代特征，都充分显示这是13世纪的释迦牟尼本尊造像真体。如果没有破坏它的品相，这个造像十分的精彩。估价啊，你要估价，为什么我不愿意去给你估价？因为它失去了珠光宝气的包浆皮壳，对它损失极大，从几万到十几万，价格表现相差巨大。您带的这件宝贝也算是重量级啊，块头很大。您怎么得来的？老人喜欢玩这些嘛，留下的。那对它有研究过吗？没研究，不懂。这样吧，大家伙儿看一看吧。我看了半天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是就是干啥用的，应该是一个摆件吧。这个东西倒带的话应该是送，这个应该是个观赏器，这是博古架上旁边的博古架两面，一面一个，应该是这样的器型。刚才这个大爷说了，这个叫磨盘，专门放馍馍的，这放馍馍的，这不是它透气吗？我感觉也像。是啊。平常这件宝贝在您家里是摆件吗？纸箱里面装着呢，那不是没专家吗？拿过来看看。这个呢，您说你们家老人留下来的啊？对。你说这个我还真信，因为这种风格上呢，还真就10几年前。对。然后呢，我先说这个啊，大家看看这个。哟，还有一件。这个呢是一个斗彩缠枝花卉或者西番莲的一个碗，底上落了这个大清道光研制啊。虽然说落了道光款，但是如果东西对呢，它就是满清民国的啊，因为这个东西呢，它和这个道光没有什么关系。那么中间画的有这种五福啊，您说您老先生就祖上父辈吧？不是祖上人喜欢这些，喜欢的啊，十几年前买的，你说10几年前说就对了，为什么呢？这个东西还真是10几年前仿的，仿不行啊。这种东西现在在市场上都还有杀伤力仿品，甚至有一类地方市场三线、4线都当老的在那卖。这类东西呢，它胎做的都很像和老的，包括青花料都很像，就是它的分水相对来说呢不明显。晚清民国时它分水显得会要浑一些。第二呢，就是这个烧结的温度比正常见到晚清民国烧结温度要高。其实它的团花勾线勾的都还可以，但是像这里面的这种像那种折枝的勾线，这种笔触线条的没有力道，所以这是个仿品。其实这个东西它如果对，也是你们地方窑厂的生产的，就是这个就是甘陕地区烧的，它的胎釉的它就是甘陕地区的胎釉，但是这个东西呢，如果对风格上呢，也应该就是两宋时期的风格，但这个也不对啊，这个应该也就是头些20、30年前，就是本地仿两宋时期的。然后这个牡丹的风格也又是仿那种宋金时期的风格，但是它问题在哪儿？就是你看它的镂空，像那个留白的这种里面的这种泥条，包括里面的这种细节处理的呢，也是太工整了。
这都是您的宝贝啊？哎，对，有2件是表姐的，这2件是我的，这是祖传的，这个是自己买的。你这几件哈，我看了一下哈，它的图案都特别好，吉祥寓意。你像这个就是一个童子，手举着天，上面2只蝙蝠，这叫服从天降。哦，对，挺好的。我们包括旁边的这个雕刻呀、纹饰，哎，都还是比较精美。但和田玉是和田玉，不老哈，是就是这几十年做的，而且你发现它上面有很多孔眼吗？是因为它里面还有其他的矿物，经过腐蚀以后就留下这些孔洞。这一件呢，你自己买，也是自己收藏的吧？几千块钱吧。那您知道这个是哪里的材料吗？哎，这个我都知道，它是焦糖色的那个糖果色，是不是？这叫糖色，它也算是一个巧雕。然后这个糖色的部分呢，做2只凤鸟的造型，下面也有松树，也有童子，也有蝙蝠，这个也是服从天降啊。这2件都是和田玉，题材特别好。这件呢就是翡翠，而且它的题材也特别好。这一个猴子抱着2个大桃子，叫金猴献寿。哦。另外呢，这个猴踩在桃上，猴踩桃在广东话就是猴踩头，就是好彩头的意思。另外这里这个黄皮黄翡的地方呢，就做成这种如意，所以它也算是一个巧雕，工艺也还不错。这4件里头，我最想讲的是这一件，因为它让我想起了一件贵州博物馆的镇馆之宝，是一个明代的，它叫五笛凤冠，它用的就是这个细菌工艺，就叫蕾丝啊，有垂蝶，而且它里面嵌了很多个宝石，明朝细菌工艺的巅峰时刻。那么你这件东西为什么让人想起来？因为它也是细菌工艺，也有垂蝶，也有镶嵌，而且它嵌宝很细。你看小小的绿色的是翠流石，小小的红点点是碧玺，这旁边是钻石，这一颗你知道是什么？红宝石。对，但它比起那个五笛冠上的就品质差得很远。五笛冠上的那个宝石都是缅甸的产地，红宝石的颜色、透明度都很高，这一颗呢就没有什么透明度。但是我觉得很好看，是好看，因为它毕竟是红宝石，它硬度很高。这个红宝石呢，它就是紫红色啊，它略有一点点星光效应，东西还都对。所以像这一件呢，整体下来给一个大致的估价吧，3万元左右。3万元哈，哦，谢谢谢谢。那这3样它那个价钱怎么评估啊？这个价钱我觉得5000块买的就可以。这件呢要便宜，因为它很多毛病，它有一些杂质。这个我觉得1500、2000，这个3000到4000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。